来看艺人陈奕迅，他又忘词了，他连自己唱了将近1000次的招牌歌曲仍然记不住。之王陈奕迅又忘词了，演唱过上千遍的《十年》都不记得，这已经不是他第一次出糗。不管是国语还是粤语，陈奕迅唱功一流，但让他尴尬忘词的都不是新歌，竟然是经典的招牌。只见他傻笑停顿好几秒，甚至当众求饶。懊恼的陈奕迅连下跪绝招都使出来，他忘词下跪，忘情也跪。3年前，谢霆锋突然现身演唱会，他开心下跪，抱住好友，果然是性情中人，难怪忘词，歌迷也不忍责备。中联新闻综合报道。